通乐透春节加码七亿。春节大家都想博个好运气，台彩昨天宣布今年农历春节加码七亿，大乐透更首度从1月30日除夕到2月4日大年初五，一连六天天天开奖，对中当期任意组六个奖号即中奖，同一组有两注以上中奖，100万奖金一中奖注数均分，三百组奖项若有部分奖号组数无人中奖，将合并于2月2日再加开，其中除夕至年初二连三天，每天各加开100组100万元的春节大红包奖项。每一次过新年，鼓励大家来做一件事情，那就是买彩券、做公益、积功德。大年初七，威力彩头彩加码2亿。此外，五分钟开奖一次的 Bingo Bingo， 从除夕至2月12日，一连14天加码，加码奖金约共1亿元。春节大乐透及春节大红包开奖结果预定每晚11点在台彩官网公告，民众可以台彩行动选号 App 查询结果。台彩表示，希望透过此次的加码，能增加65亿元销售金额。而热销中的2600万超级红包刮刮乐，台彩直到昨天，全台已开出逾17个百万奖项。用新闻台北报道。